哇，它是这样搅的呀！哎呀，这个杯子有点东西。哎呀，哦哟，干净卫生，尝一下米泡，一口。收拾完东西了，这个床实在是没办法再睡了，走吧。怎么样？昨天晚上休息好了吗？没有，没有。其实还好啦，我睡了7个多小时。7个多小时，可以了。那我们今天换一家。走吧。钥匙要拿吗？应该不用吧。不用。The key in the. No problem. No problem. Okay. Video. 他跟你要鸡拳。Yes, see you. See you. 拜拜。拜。走了，这个小冯，哎呀，你真的是保安。狗保安，他天天都在睡懒觉，扣工资。这附近应该是一个大巴起发站、起始站，这里应该是一个大巴起始站。Which one? Which one? Your motorcycle? 哇，一群人就围过来了。妈妈 ？No no no no。他们本地人其实很多人不会英语，所以沟通起来就比较困难。然后他们这个车上啊。写的不是阿拉伯数字，我们打出他们这个牢笼车的时候，它上面写的是本地的这个文字，数字也是，所以都看不懂。因为一群人围着。Hotel。这么多人围观。凑热闹。Here。凑热闹。You mean here and here? এটা বাংলা কি লেখা যায় ওদের? Here here. কেরানীগঞ্জ না? না. 太远了，不愿意去啊。一群人围着。It's near the 听不懂。 national স্টেডিয়াম. Two. এটা যাব না. That way. 还有我们去对面。That's way. OK。当地人帮我们在这以前喝茶的大哥帮我们。啊？400去不去 ？No, too expensive. 他说400。No. 300? 300? 300? 200? No, too expensive. 300. 200. 他们开价300不要。我们打 Uber 是210多。他说我们是游客，我听懂了一个。এরা যাতে ঠিকমতো জায়গা মতো যায় এই ব্যবস্থাটা একটা পরিচিত গাড়ি দিয়ে পরিচিত এই বঙ্গবন্ধু স্টেডিয়ামের পাশে পরিচিত গাড়ি আপনাদের পরিচিত তাইলে দিয়ে দেন একটা পরিচিত গাড়িতে দেন যাতে তাদের সমস্যা না হয় নো প্রবলেম হাউ মাচ 200 200 200 আঙ্কি 200 এ যাবেন কাকা 250 Uber is 200. Uber is 200. Uber is 200. এটা Uber নয় ঠিক আছে এটা ঢাকার বাইরের গাড়ি 听不懂。সিটি আউট সিটির গাড়ি Out city? হ্যাঁ এটা সিটির বাইরে 这个车是在城外的车。এত গাড়ি একটা গাড়ি টান দিয়ে那我们换一个吧，换一个吧。এতগুলা গাড়ি算了，我们省事一点吧，直接打 Uber 吧，也省去了讨价还价这个环节。太麻烦人家了。对，一群喝茶的人周围都来帮忙。20-30个人都围过来了。No. 我们已经打到了。打到了。在对面。OK， 打到车了。但本地人还是挺热心的，他又说给我们去了，他又说200，他200，他走。那我这个怎么办？取消。200。好了，这个同意了这个老哥，那我们就不打Uber了，他不会临时叫价。 200 one car right? One car 200。好，又要进笼子里了，已经过来，又要进牢笼了。打过来了。挂掉吧。哎呀，哎呦，每次进这个牢笼都有点困难。OK。被锁进这个牢笼里面，每次打这个车都有一种进牢笼的感觉。我像是一个被怎么唱来着？我像是怎么来唱？怎么唱来着？我像是一个你。哎呀，被你带偏了。我要准备了。我像是。
我是被你囚哦，来，来，我来听我唱，看我演绎哦。我像是一个美女。你就是不听。我就是。我唱了一遍，你说来，然后你又唱你自己的。你再来一次。我是被你囚禁的鸟。再来一次，我肯定可以。我像是，你再来一次。我是被你囚禁的鸟。我是被你囚禁的鸟，放我出去。等一下，司机会不会打我呀？好了，文静一点。我们打车要时不时看一下地图，因为有很多司机他们不一定真的能听懂你是要去哪里，所以有可能他会走错路。保险起见呢，是最好看的地图。看一下，他们在这里接这个水啊，就说明这边的自来水也不是特别的普及，也看到很多人推着这种水在卖。出笼了，牢笼。出笼。一定要先下车再给钱，避免他们就跟你扯皮。Thank you。Thank you。啊，司机没有找对地方，我们还得自己走过去，在对面。换的酒店啊，我们到了呀。前面是轻轨，看到吗？刚刚走过去。看到吗？这一家，就这一家。看这个充满了绿植啊。哦，里面屏风还是中国风，中国的水墨画的感觉。哇，还有安检呢，这个安检是白色。嗨。曾经是安检。We have a booking。它的酒店看起来还不错，这里有安检的，但是感觉已经很久没有用了。Yes。啊 ，Thank you so much。哦。Mango juice。Mango juice。Green mango。哦。还有果汁 ，Is that for every day? No, just our first time. Okay, all right. Thank you so much. 讲究啊，还有一个果汁。鲜榨的青芒。青芒。看一下。看一下日期还是今天的，对，当天的。讲究啊！哎呀，我们出息了，住上好酒店了。多少钱？待会说。OK。哦，真的是青芒，它有一点点辣，像那个吃那个酸椰的感觉。我以为每天都有哎。Do you have any Bengali number? Bengali number? So we can. OK. This. 哇，还有辣味的，我第一次。就像酸椰的那种蘸辣椒粉的感觉。还放，我感觉放了玛莎拉在里面。This one have a little spicy. So what is? Sorry. Spicy. Yeah. Yes, is a masala or? Masala. 我就属于玛莎拉嘛。 Is it okay? Yes, Okay, very nice. Nice. Okay, no problem. Thank you. 还要等一下哟。原来是还没到，可能还在打扫。对。这个是给我们喝的。因为可能还早。还有专人服务呢。还有摄像头，还有风扇。哇，出息了！我们现在都订了那么高档的酒店了。大家竞猜一下多少钱？给它，把它打在公屏上。看，9楼。哎，他们会换床单。至少换床单。哦，哎呀 ，Alright, thank you。还不错。这个光线还不错。对。还有电话。是的。Thank you。有点点小逆光，因为光线比较好。带大家参观一下我们这一次换的豪华酒店，至少啊，它这个床单是肯定是有换过的，虽然很旧、很破。有换的，它刚刚都这个旁边有打扫，但是这采光很好，也很通风。还有一点是这个窗户竟然可以敞开头。这能关吗？关不了，可以伸头出去。可以关。不知道这个冷风机有没有用啊？应该是有用的，看面板。哎呀，还没告诉大家多少钱呢。好，多少钱？这间房间，哇
打在公屏上。3、2、1， 75块钱人民币，比昨天高10块钱，但我们可以享受这一些。太棒了！刚刚忘了给大家看厕所，小是小了点，但是够用。这里还有松下的热水器，小小的一个即热的，还不错。这个是洗漱用品，软压橡皮皂，还有洗发水。这是什么？这是牙膏吗？好像是牙膏，它还有两个牙刷。来我们的观景台欣赏一下美丽的风景，干杯！就是 Cheers， 可以晃一下。玛莎拉味，玛莎拉加青芒的味道。今天天气不错啊。我们这个酒店怎么样？挺好的。还有观景台。是的，而且离轻轨也挺近的。还可以看到对面的阳台风景，上面种花园，我们有花园，我们有空中花园，还不错吧？给大家看街外的风景。因为我们这边讲实话还是挺干净的，还可以。好了，我们现在已经出来觅食了，想吃什么？孟加拉街头美食。街头美食，那走吧。上一次看到这样手工碎瓷还是在非洲啊，我们这孟加拉也有这个，就是把砖头给它敲成小的，年纪轻轻就，对，专业啊。街头理发师，看这手法。杠杠的 ，local food， 这个很 local， 没见过这种椰子。昨天看他们的壳好像有几房哦，它怎么感觉像什么洞一样的 ？Hello. How much? How much? 10 taka. One piece. 我们来尝一个这个像椰子一样的东西，我也不知道怎么吃。This one is one piece. 10 taka. OK. 我先尝一点。这个就是感觉像果冻一样的胶质的质感。走着走着，突然下大雨了，下暴雨。看外面，人力自行车就这样冒着雨在骑啊，看到对面没？刚刚这个天都黑了呀，那现在又洒下来一米阳光。打卡的交通。来，今天第一个美食啊，我们吃这个，应该是个像鹰嘴豆，然后加了很多调料。哎呀，这个杯子有点东西。哎呀，哦呦，好吃好吃。好吃 ，nice。这个不知道什么 ，What is？ 我会英语。我不要英语，我就要本地的。这个布还擦一下手。这个吗 ？local 一点是吧？ local 啊，看一下这个环保。可以。哦呦，这一下可以，手抓一点，看清楚是右手不是左手。啊，这个必须小卡片，给你拿了一个的 ，Thank you， 掏钱。OK， 这个鹰嘴豆啊，干净卫生，尝一下。黄瓜、鹰嘴豆 ，good， 就是鹰嘴豆。来，这个不知道什么，好像辣条的味道哦，这个是应该是像那个大蒜炸过的感觉，这一点。然后黄瓜。这一套环保套餐。环保套餐是吧？给你留了一个勺子。来，该你了。看一下这勺子上面写的什么英文？勺子写的 Mr. 什么什么先生。谁的卡片？谁的名片？
还可以嘛。来，油仔油你们吃。视觉冲击真大。像辣条的味道。这里面这个，这什么玛莎拉？这个勺子啊，得赶紧用，不然它就软掉了，就已经铲不起东西了。必须得赶紧吃，赶紧吃，要快点。好了，我已经吃掉一大半了。看着油锅，下一个美食我们来尝它吧。这高温炸过应该问题不大。小朋友也吃这边这个像饺子一样的东西，炸过，好多人吃这个，我们去尝一下，不然就没有了。看这一盆已经见底了，冲。3打卡啊，3打卡一个，3打卡一个，那给我来5 piece. Yes, 5. Okay. And how about this? 50 taka. Also, I change you. Okay. One piece. and no this. Yes. I take two. Okay. And sauce. 哎呀，又被围观了。看一下一圈，外国人吃这个。看一下我后面有多少人，全是人。OK，thank you。来，尝一下这个。给油仔油你们先吃。来，油仔油你们先吃。太近了吧？我不知道这什么酱啊，看这个酱。尝一下。我这里围了一圈人。哇，它是这样搅的呀？还是用的右手？是右手。右手搅的，现场制作。土豆馅，这边是土豆加上青椒、洋葱，然后这个酱是酸酸的。啊！来，你吃一个，尝一下。好吃吗？还可以吧，反正油炸的饺子嘛，你也看到人家怎么做的。你们一起拿吃一个。我也看到别人卤，就我看了更加不想吃了。这个不知道是什么东西。哇，又酸又甜，我现在肚子都开始，我肚子已经开始抗议了。这个是，不是那个，不知道什么东西。看他这个刀工。好，我们尝第二个，感觉这个比刚刚那个好吃一点。好，这个感觉像是茄子啊，它里面放了茄子炸和面粉炸过的。茄子、洋葱加上这个面粉，然后现场制作。看啊，是。这直接上手，一边在搓，一边在，我已经不知道怎么说。好多人都在吃啊，然后路边就是马路，好多人都在这里吃，我不吃了。兄弟们，高温油炸过，油仔油你们。问题不大，走。臭宝，啊？我们今天失策了。怎么了？我们吃这么多东西啊，我们全是吃的一样的，我们应该分开来吃，不然的话，这样我们晚上都不好排除究竟是什么食物让我们是吧？可是对不对？我们关系这么铁，一起拉没关系啊，共用一个厕所。那我们下次再中招怎么办？再一起拉。好吧。好恶心啊！这能播吗？有画面感了。有画面感了。好啦，刚刚老板施舍了我一个这个米泡吃啊，也是一个本地 local 的美食啊，它应该是米泡，里面加了花生，这是跟刚才那个泡面很像的东西，还有番茄，还有香菜，还有一些油，
就各种灵魂酱汁，还有他手上不明物体啊，感受一下米泡，一口。今天不凑齐这个元素周期表是不能回家呀，啊。米泡就是软软的，然后这个里面我像吃到了那个香茅草的味道。就东南亚的感觉，但是它又有一点其他的东西。老板人真好，给我剩这么多。他自己吃一口。至于他为什么只吃一口，大家自己想。因为好吃，想给你多吃点。怎样？今天的美食体验爽吗？我刚才出来的时候是饿的，然后东吃一点西吃一点，好像胃里有一点点翻腾。我也是，我肚子里面有点微辣。我本来还想尝一个他们那个柠檬水的，但是回来没有看到。明天再吃吧，我好渴。明天再尝吧，我今天的胃扛不住了。今天就扛不住了。这份你吃完吧，我吃不下了。难怪，谢谢老板，谢谢老板，这个发不客气。这个。我发爱心，有好事我肯定会想着你的，兄弟。好，那我们这期的节目就到这啦，我们下期再见，拜拜。